是 V8双涡轮的。我跟你说，如果我们宝马不要跟其他牌子比，我们宝马跟宝马比，如果用 N 的跟普通的那个系列的那个普通宝马去比的，宝马其实的故障率是很少，发动机基本上不会有太大的问题，没有说那么容易坏。那像辉哥，我们刚刚介绍你的爱车这4台日本车，那你自己身为车行的老板，像这些欧系车一般保养会有什么问题？尤其我看你这里做 BMW M Power 蛮多，像这台车是什么问题？这台车是香港的一个朋友的，上次过来的，看到一大堆漏油啊，问题都很多。现在约了一个时间，其实已经帮他搞好。他第一就是那个发动机的小瓦有问题，这个是通病。波斯，然后就是那个漏油啊，波箱也抬下来，帮他换了那个曲轴油封啊，那些油封全部换掉。然后那个悬挂系统啊，那些有问题的那些啊，都帮他处理掉。搞完之后去试车之后，然后加速的时候会顿这样的。后来测那个燃油压力，它的那个汽油泵也有问题。汽油泵也有问题。都忘掉了，现在已经没有那个问题了。我们可以看一下那引擎吗？可以啊。这一颗是最后的燃油 V8 S65， 真的太经典了。当然它的轴瓦波斯通病啊，其实跟换油也有关系。哇，整备好哇，挺漂亮的。上次盖应该也有换过。他上去第一次来的时候是机油隔座那里漏油，帮他处理完，但是他那个赶时间走。没有放下，他这次是已经放了1个星期，让我们去把它全部准备了。所以现在我们基本上都把它所有的东西都搞好。哇，很精神。那像很多人对于 BMW 宝马，他都有误区啊，认为尤其是 M 系列，认为它不好保养，它问题多。那相比其他品牌的性能车，它真的是问题比较多嘛？像你自己有一台 M3 嘛 ，S55 的引擎，像真的是问题比较多吗？我跟你说，如果我们宝马不要跟其他牌子比，我们宝马跟宝马比，如果用 N 的跟普通的那个系列的那个普通宝马去比的，宝马其实的故障率是很少，发动机基本上不会有太大的问题，没有说那么容易坏。你要像那个 B48 N20那种啊，不是漏油漏水啊，但是你宝马那个 N 的那个就很少，包括这种也很少。S58 M3 M4你这里也是挺多的，漏油漏水那个基本上很少。M 系列它的材料都是用到最好，所以像你也讲啊，就是勤换油很重要。所以像你换油，你除了一般的保养，你还会做哪些的维护动作，让这些车不会有问题？基本上我们都有用奥普斯的那个起死剂跟那个油封的磨化剂这些东西配套一起。反正固定保养就能避免这些问题啊。保养我们都把它的散热系统清干净，包括我们油冷那些油呢，我们每一台都会放掉。这一台是新的罗马吗？是啊，这个法拉利的罗马。因为我看你之前这里也有好几台，像那一台458，那一台是怎么回事啊？那个就是他现在在隔壁换2个涡轮的轴心，因为它涡轮的那个都废掉了，我们直接帮他做2个轴身出来。因为太贵了，那2个涡轮轴承轴心坏掉，但是保养不当还是什么原因？这个也不是，这个很难说的。法拉利的故障率其实怎样说呢？有钱人是不会在乎的。是 V8双涡轮的。这一台 AMG 是保养什么，还是维修什么？这个 AMG 是车主应该由新车回来，一直搞到现在4万多公里，已经过了质保，都是异响的问题。哪里异响？变速箱？最早帮他检测的时候是离合片波箱的离合片的那个松动，后来为40天质保完好一点，但是还是有。现在他再过来的时候就是说夜车了，他已经搞到没脾气了，因为他现在我试车都是夜完车之后
在烂路、碎石路的时候，那个有异响，就是说底盘悬挂系统还有动力分配的这个车位有很多问题。之前有一台是直接后面的左后半轴右后半轴断掉，那个3星期打完。我们可以看一下那引擎吗？可以啊。辉哥，你这里经营车行时间也很久，像你这里我也常看到 AMG、奥迪的 RS 跟 BMW 的 M 系列，应该讲哪一个的通病毛病会最少？宝马。宝马是，这跟大部分人想的不一样。那像 RS 跟 AMG 那些，你有发现一些？你这里检查会有一些小通病吗？RS 有很多时候 RS 是因为它涡轮在上面，然后它的机油隔座那个温度太高，也容易漏油，太接近了。是，还有它电子零件太多的时候，它的那个传动系统故障率也蛮高。那 AMG 应该引擎会相对少一点吧？AMG 的引擎，我们暂时没有遇到它引擎有问题。就是其他的小通病。其他的那个就是变速箱四轮的驱动系统会多一点毛病。那像 RS、AMG、BMW、M 这3个品牌，如果性能玩家想买，你最推荐哪一个牌子？我最推荐的，按我修车遇到的问题来说的时候，宝马是问题是最少的，然后它的成本是最低的，它的故障率是比这些车的问题少很多。然后按我们修这些车来说，它容易修的程度比这些，好像你说 RS 啊、AMG 这些都少很多。像辉哥你说，日本的 BMW 通病就会比较多了。是啊，水管啊、油啊这些漏的比较多了。还是说修的频率很高？它维护成本并不高，但是它的维修的反复性特别高。水管你要么就全部换掉，改良款的。如果你今天换了这一节，它可能下个月另一节。要就一步到位，整个系统去做更换。很多车主都是延后保养才会造成这样。是啊，有问题的时候要及时把它处理好。宝马它始终都是宝马，它就像普通这些4系、3系，他们都操控马力都会比日本车强。那我们今天就谢谢辉哥来 Speed Class 频道给我们介绍你这4部爱车的一些保养啊、维修的分享，还有身为车行老板怎么筛选一台最好的车给我们自己。那今天就谢谢大家，我们下一个主题期待辉哥再见哦。它左右的避震是按这样来看，它是有误差的。那我们等一下就看一下。老板省力模式哦。差距指向性会更准确一点，因为它没有虚位。